寸土寸金的新加坡，不花1分钱就可以享受阳光、沙滩和海浪，还有小众观景台、烟花秀，还都全免费。这份圣淘沙0元打卡攻略，赶快点赞收藏。无论你在新加坡哪个位置，先坐地铁抵达港湾，从 VivoCity 地铁站一口出行，到达商场后左转看到肯德基，肯德基旁边就是直达电梯。这电梯从 B2上到3楼，到了3楼直接右转就能看到售票柜台。注意，千万不要在这里买票。手机搜索圣淘沙上岛码，直接0元上岛，立省4星。只检1次票就可以无限乘坐。小火车一共有4站，分别对应以下景点。咱们直接坐到最后一站，下了小火车后就坐这个免费的小车，先去希勒索海滩。这边的沙滩比较干净，还有免费的17层高观景台，在上面远处的船只和海岸线都能欣赏到。关键是人还不多，旁边还有自费的蹦极，可以体验一下。接着第2站前往巴拉湾海滩，这里可以打卡亚洲大陆最南端，网红歪脖子树、网红吊桥、阁楼观景台都在这里。第3站丹绒海滩，这边有海风椰林，渣子特别细腻，很适合看日落，还能意外捡到椰子。天黑了再坐小车回到捷运站，小车的运营时间到 Beach Station 捷运站，注意先不要回去，免费的烟花一定不要错过，看到就是赚到。最后再坐小火车回去了。关注我，分享新加坡更多干货。